听外边下雨声，这雨下的好大呀！哇，这个雨，哇！但是躺在车里，听着外边下雨声，感觉好美妙。昨天晚上在这睡觉的时候，雨是下了整整一夜，听着下雨声睡的，感觉还挺美的。昨天赶路的时候，天突然开始下雨，然后起了大雾，当时什么都看不到了，而且天也快黑了，所以就把车停在了西村的村口。这里是个小广场，下边就是桐木河，雨依然在下，但是没有雾了，可以走了。我们就继续出发。走了，出发了。虽然现在还有雾，但是路上这个雾并不大了，能见度还可以。天还下着小雨。母猪坑桥，这个名字起得好啊，我喜欢。路上还要经过一个检查站，在这里需要登记一下。那肯定不登山的。在这里登记的目的是为了防火，因为到了冬季嘛。再先2碗转你是吧？好，再见啊！好。Excuse the look on my face. I'm trying my best to behave. 我的车就停在保护站后边一个停车场，靠近桐木河边。这里可以休息，有桌子有椅子。这里有个台阶，可以顺着台阶下到桐木河里。我身后这条河就是桐木河，我此次穿越武夷山所走的路，就是一直在沿着桐木河走，河水非常的干净啊。所以今天晚上睡觉可以听着河流水声睡觉了。我今天停车露营的地方啊，就在武夷山国家公园腹地一个保护站停车场内。这里整个区域啊都是受保护、严禁开发的区域，保护到什么程度，连成建制的村落都不能有。所以这里景色非常的原生态，旁边都是茫茫的原始森林。这里有一个登山步道啊，整个保护站都处在一片森林高山、河流瀑布的包围之中。再往前面走就是桐木关，桐木关就是江西和福建2省的交界之处啊。保护站工作人员非常热情啊，天这么冷还给我烧壶热水。还得再找个露营地啊。刚才问了一下，这个地方可以停车，但是不能在这里过夜啊，因为他们保护站有自己的规定，这一点我特别能理解啊。人家工作人员也特别的热情，所以再换个地方啊。